大家好，我是小丁。最近快要过年了，返乡的人越来越多，所以一直没有时间发视频啊。今天我们来个客户家修一台小丁的滚筒洗衣机，就是声音特别的大，而且晃动啊，有一点点晃动，看见没有？像这种声音大，而且它这个内筒啊，晃动的幅度比较大，像这种的话，我们一般优先检查一下它的三脚架或者轴承有没有损坏啊。我们先把它解锁，先把门打开，衣服拿出来，用手就可以摇出来的啊。我们将它的衣服拿出来啊，还讨到宝贝了，看到没有？我们轴承的话，我们去摇晃，它这个轴承好像没有问题啊。我们摇起来，就是如果是轴承损坏的话，我们用手这样子去摇的话，应该是有声音的啊。它是轴承没有问题，三脚架好像也没有问题啊，三脚架也没有问题。那么我们再检查什么呢？像减震，还有上面两个吊环，或者说门体的螺丝、配重块的螺丝，看有没有松动啊？我们先把它的顶盖拆掉，后面这两个螺丝给它拆了，打开看一下。我们将它的顶盖拆卸，然后把衣服又重新放回去，打到单独脱水，看一下看哪个地方晃动啊？因为声音都是由震动产生的，对吧？我们看一下哪个地方晃动，我们再着重检查。一般像这种吊环，对吧？还有下面的减震的视频我发过。减震还有不是这个配重块啊，是前面那两块水泥配重块的这个螺丝有没有松动？一般滚筒洗衣机响的话，都是这么几个原因啊所造成的。像这种晃动的话我们用手按上去它就没事了，对吧？然后我们就说，我一直说漏水还有声音，这里得上门查看才知道。声音的话大概在这一个洗涤盒的下方发出来的，我们就着重去检查那里，而且我们去按压这一个前风门它这个声音会明显的变小啊，应该是由撞击所造成的。那么我们先将它的电脑板螺丝拆掉，洗涤盒拆开，看是不是有什么东西撞到了箱体产生声音。我们将电脑板拆开以后，就发现了锁前风门的这个螺丝看到没有，凸出来了，松掉了，很有可能就是这个原因造成这个门这样子响，这是有可能的啊。当然这只是初步估计。还有啦，进水管的这个卡扣这个卡扣，有时候我们去拆的时候那个卡扣的朝向一定要朝着前面千万不要朝侧面，或者说朝那一个内筒，那样会造成声音的。尤其是在我们在换轴承，大家在清洗的时候，那个卡扣千万不要朝着左右，一定要朝着前面，就是说朝着空旷一点的位置，不然会造成声音。还有的这个喷淋进水管这里也有一个铁的卡扣，在这个里面这个卡扣朝着里面，千万不要朝着这个前风门这一个卡扣如果朝前面的话，它会摩擦这个前风门，也会造成声音这个都是我们在拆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的事情。我现在就重新给它开机试一下，估计就是这个螺丝松动引起的。我们等一下在它响的时候直接将它锁紧，看还会不会发生，搞不好还滑丝了。如果滑丝的话，我们就可能会要重新给它换一个新螺丝。现在就上高色了，看到没有？它这个地方就震动响我们只要搞一个螺丝刀顶住它就不响，对吧？然后一放开，它又跟拖拉机一样了。那么这个问题就很简单了，就只是说这一个螺丝松了而已我们直接给它扭紧。如果有时候我们扭不紧就直接给它换个螺丝。现在扭得紧，对吧？它这一个声音是通过这一个内筒转动，然后再通过这一个密封条给它传导过来的一般就是这个原因所引起的。现在我们重新给它装回去了，刚才这螺丝也锁紧了看到没有？洗衣机就不响了。现在声音大一点是因为手机拍摄的原因，还有这个顶盖没有装，这个抖动是正常的就是我没有那种撞击的声音，对吧？好了，这台洗衣机就是这样维修的。这种问题的话，自己在家是完全可以处理好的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感谢观看，再见。